你年比一年老，关键现在生活不是你太好，也目前不会愁吃愁喝。活着就说呀，以前嘛，我很年小时候，你别提那个了。去那儿，那本儿去，上那去排队去买花生去。嗯，慢慢这这这个打麻将去。你就结婚那个时候吧，我看你是七二年的，跟我女儿一样大。嗯，也是七二年的，那时候也挺好玩的，孩子放了学了，快去吧，这个副食店卖那个，花生是吧？你看小孩，媳妇儿都去，喝拿的都快，来，哎，排队去，这边都是小孩，谢谢谢谢你啊，花生。